秒台油管配站就用西部时间 www.spurround。2006年12月17日是一个所有篮球迷都值得记住的日子。那天华盛顿奇才客场挑战洛杉矶湖人，当时的科比赛季场均 31.5 分，几乎是谁挡杀谁，被球迷誉为联盟第一得分手。而紧随其后的是谁呢？奇才队中场均 28.4 分的吉尔伯特·阿里纳斯。不仅是两大终极得分手，也是两个队胜利极度渴望的偏执狂针尖对麦芒的正面交锋，让斯台普斯中心座无虚席。比赛过程果然不出所料，前四节难解难分，阿里纳斯砍下44分，科比则拿了41分，比赛进入加时。但加时赛局势大变，阿里纳斯突然爆发，短短5分钟内面对科比砍下16分，最终带领奇才拿下胜利。全场比赛阿里纳斯在巅峰科比头上爆砍60分，拿下职业生涯最高得分记录，创造了生涯代表作。16年过去，阿里纳斯早已退役，科比不幸离去，似乎大家已经快忘了那场巅峰对决。但就在这时， Adidas 又将当时的记忆重新带回，推出 Adidas Agent GIL 60 Points。 此次的复刻版本完全还原当初阿里纳斯在比赛中上脚的那双配色，金色呼应当时奇才队的客场球衣配色，另外还在鞋头和鞋舌上加入鳄鱼皮设计，用奢华的质感呈现阿里纳斯当年的巅峰。